那是幸福他跑跑他跑跑个脑袋走了一锅酱面条，喝了他那头上这冒烟。红的是那青荞面，绿的是那青菜叶，外地人他吃不惯，说他是酸不拉几那鹅水头。实际是他们不懂的，这可是药膳，开胃还能治病，大阁楼里有文化，就怕你不识字。